各位好，我现在来研究一下如何在 Mac 上面安装字型。好，那我们先点选这个 Launchpad，点开里面的其他，点开，然后点到字体部，这 F 这个点开。好，打开字体部之后呢，点到我们的档案，然后找一个字，这我们要安装的字型嘛，那你就是把它圈选起来，好，然后左键按着拉到这堆字型里面，好。然后它就会验证字型，那你就通通打勾，打勾之后安装你勾选项目，然后全部安装。好，安装完之后它就会在里面的哦。那在这里面之后，我们就是假使你要对这字型做安装，安装好了嘛，那现在要移除，点它的字型，然后点选档案，这边就可以移除了。哦，移除它就会丢掉。好，或者是这边要先停用。好，停用它就会停用。好，这就是我们安装跟移除的一个方式。好，以上就是字体的安装跟移除。好，那我们就知道从哪里装了。好，以上试试看吧。